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吴宗成。我今天跟各位聊一个话题啊，就是我在台湾很多朋友啊，就是我们以前常常会聊，就大部分都是国文系的吧，中文系硕士吧，硕士博士一大堆，还有教国文的一些老师，当然是我们的文友。我们在一起常常都会聊一些东西，聊的一些东西大家都看过嘛，因为他们的修硕士的话。可能修学士的时候，大学恐怕没有时间看，可是你到了那个研究所的时候，你就一定会去博览群集嘛。那你博览群集的时候，你一定会看到一个什么？像我自己哈，我不是国文系，但是我就看了比喻小说一大堆哈，我很喜欢看。像我今天跟各位介绍三言二拍哈，我这边三言二拍的那个，还有那个宋元话本的小说。唐宋传奇、唐小说、唐朝短篇小说这些一大堆，那这些东西我都看过之后，我没有拿去结缘，因为这些东西是工具书哈。那个三言二拍，我曾经我很惊讶的时候，我那天跟一个童年玩伴啊，他后来修了那个中文硕士啊，他的硕士也是专攻小说。他专攻一个现代人小说，而且那个人哈年龄还比我小，我今年62岁，1955年出生的，他是写现代小说的人。我就跟他聊，他拿到中文硕士哈，中文硕士的那个文凭。那我跟他聊，我说三言二拍的时候，他居然没有看过硕士，中文硕士居然三言二拍没有看过。三言二拍这种小说是属于一种什么？是。等于是一个时事，也就是这上面的故事，虽然无巧不成书哈，可是这上面的故事哈，大概有八成吧。我们从小就看的那个，不管是电影啦、戏曲啦、古装电影啊、戏曲啊里面，都有这些内容嘛。那其实如果说你稍微留心一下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到，哎，你看这个时候一看，哎，这个我小时候就看过嘛，啊。甚至看那个连环漫画书，大陆叫小人书里面都有的。比如说我随便讲一下好了，那个《醒世恒言》里面就有啊，有那个卖油郎独占花魁女的故事。那这个故事哈，我小的时候看那个电影的时候，我看的时候那个，因为它是解版的嘛，对于那个妓女的遭遇不是很清楚。可是你到我这个，我再来看，我到50多岁的时候，我再来看这个时候，我就觉得，哎，这个写的很贴切，好像是真实的一样。事实上哈。比如说《唐传奇》里面有那个李娃传哈，李娃就是李雅仙嘛哈，要跟着郑元和的故事。当时这个故事可能是那个时代的一个真实的发生的故事，几乎是那个人的名字都可以呼之欲出的一个真实的故事。而我认为这个三言二拍之所以是能够流传至今哈，从明朝，因为这个是，都说是这个。其实他的作者哈，那个他的作者我们另外存疑，我们放到旁边，我们先不讲，我们先来讲这个里面的故事好了。这些故事啊，像这两本哈，就是三言跟二拍在这两本里面全部囊括，而且是用那个有原文的啊，他没有做任何的注解啊，这不需要注解，因为任何人都看得懂，字蛮小的。像比如说卖油郎独占花魁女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官员收晚逢仙女，这都是一些春梦了哈。另外有一个乔太守乱点鸳鸯谱啊，这我们小时候都看的戏曲啊，还有电影都看过很多古装电影，都是演的。另外一个苏小妹三男新娘啊，这些吕洞宾和飞剑斩黄龙这些故事啊，还有那个金海陵纵欲王生啊，隋炀帝和义游招遣。这些故事啊，佛印哈、啊，佛印十四条情娘，这些故事，你只要把那名字一讲啊，你就说，哎呀，好熟悉啊。还有杜子春三日长安啊，还有那个杜十娘哈、啊，怒城百宝箱这些故事哈、啊，都是我们耳熟能详的。而尤其中间有一个非常有趣的地方哈，就是刚刚讲的都是我们小时候看的电影，不管是香港邵氏公司啊什么，
或者台湾的戏曲啊，比如说京剧啦、豫剧什么，他都会演这些内容嘛。啊，李雅仙的故事啊，这些京剧、豫剧，各个地方戏曲几乎都会演。那个，我今天就特别要讲的是一个什么啊？这是十五贯啊，十五贯前的故事。那这个十五贯这个巧戏哈，成这个成是一个悲剧啊。那这个悲剧是，因为无巧不成书嘛，所以他会格外的让人觉得说，哇，这个案子实在是奇啊，奇中又奇的一个案子。那，十五贯就是说有老头嘛哈，他有一个女儿，他就有一天他喝醉了酒之后，跟人家借了十五贯钱，之后他想要做点小生意，后来结果他因为他睡着了之后，他骗他女儿说他那个他把他女儿卖掉了，卖了十五贯钱，他女儿就想逃嘛，结果他女儿当夜逃走的时候。逃回娘家的时候，结果这个晚上小偷来了，因为老头喝醉了，小偷来的时候就偷这十五贯钱，结果那个老头发现之后，两个人一阵扭打之后，小偷失手就把这老头杀死了，杀死了之后，结果他就这个拿了钱跑掉之后，这个女的又在路上遇到了一个他们的同乡啊，做生意回来的那个人刚好身上有十五贯钱，然后两个人就回来了，回来之后，结果因为人家讲说，哎。老头被杀了，他女儿怎么不见了呢？就追踪他女儿在邻乡的一个那个娘家亲戚家吧，结果就派了捕快去抓，结果没想到在路上就抓到这个男女，这男女是在路上巧遇的，然后就在那个男的身上收到十五贯钱，就把他们两个人认为是奸夫淫妇啊，这么巧的一个巧合哈，当然最后还是破了案了啊。那这个故事哈，它非常曲折，非常有那个戏剧性啊。这个叫做，这是那个《醒世恒言》里面的第33卷"十五贯戏言成巧货"啊。那这一出戏哈，那这个故事啊，曾经救活了一个中国大陆的昆曲。我之所以特别要讲这十五贯，是因为那个。当年在1949年哈，中国大陆建政的时候哈，各个那个原来戏曲都是地方自己啊，就是戏班子嘛。可是，一切都变成共产党变成国营之后，那这个戏班子就要合并，然后合并之后看它有没有娱乐价值。如果没有娱乐价值的那些一些小戏班子哈，如果能力不够就让你转业了，他不会给你收成大的戏班子，而且戏班子各有师从啊，要合在一起也是一个很困难的大工程。那当时就是因为他们这些唱戏的人就想结合起来嘛，就是这个叫做那个个叫集体企业，也就是原来都是个体的，现在综合在一起，为了要生活下去嘛，这集体就会在一起合在一起，就做一个叫所谓集体企业，就是一个戏班子大，从小个人的个体的变成一个集体的，变成一个比较大的剧团。可是他们，因为他只会唱，从小就只学戏嘛，所以他们要存活下去怎么办呢？那当时他们就编了一出戏，就叫《十五贯》，这名字就叫十，就是十五贯钱的这个啊，十五贯戏言成巧货，这个就是把前面的三个字"十五贯"当做戏名字。那内容就跟这个戏是一样的，他那个故事啊，那个跟这个小说里面是完全一样的。结果就让那个他们那个戏就让那个谁，当时说是那个周恩来亲自去看，因为周恩来是绍兴人嘛，所以浙江绍兴人，所以呢，这个剧团能不能存活就靠这出戏了。结果那个周恩来看了以后说，这个昆曲啊，一定要留下来，一定要保留，所以中国大陆才保留了浙江京昆剧团，京剧跟昆剧合在一起的京昆剧团。那这个话说分两头说哈。那在台湾，因为有一个水磨那个昆曲啊，这个剧团，这个剧团的这个故事很曲折啊。当初有一对夫妇哈，他是这个就是昆曲的这个专家，他来那个1949年以后来了台湾之后，那没想到因为台湾人迷上了昆曲，然后他这个他们叫水磨昆曲，大概是昆曲。团还是班吧，我记不太清楚，反正是
叫水墨昆曲啊，因为那个昆曲啊，它是就像那个水墨一样啊，在慢慢磨的这个，如果各位听过昆曲的话，就知道，非常的优雅，那跟南管也不一样，它拖法拖腔的方法不一样啊，那这个是也地域性的关系。那昆曲在明朝的时候非常兴盛啊，然后那个很多文人像李煜这些人，他们自己都有养了昆曲的那个戏班子在家里。那到了清朝也是，一直到原来清朝的那个那个皇室都很喜欢看这个昆曲的，后来有徽班进京之后，慢慢转移了那个喜好，昆曲就没落了，然后徽班进京的那个徽剧，也就是西皮二黄就变成起来了，也就是后来的京剧。后来我们台湾叫国剧的那个东西，在北京叫做北平的时候，那时候也叫过评剧啊，跟那个批评的评是完全不同的。那后来那个台湾的这个水墨这个一直推广到大学啊，大学专科这些学校里面就有这个社团，因为台湾人迷上了这个，尤其是国文系的那些老师都会跟学生讲说，哎，最好你去参加这个团。啊，练习一下这种啊，声腔的这个啊，这些昆曲里面有抑扬腔啊，什么这些啊，高腔，去练习一下子，还有它的谱的方式啊，也非常特殊，不但有歌啊，有曲，还有舞啊，它还有舞谱都写在那个谱里面。这昆曲算是一个最完中国戏曲里面啊，就是戏曲艺术里面最完整的一个，不但是有词，还有谱就工尺谱嘛啊。他写在那个字的旁边，啊，那你看到那个任何一个乐师看到那个就知道怎么吹。另外还有舞谱，你怎么走位啊，怎么身段，这上面都写在这上面，啊，只有昆曲做的最完美的那个境界就是这样。那其他的几乎没有啊，京剧什么的都是靠死背的啊，就是师传徒这个，只有昆曲，因为昆曲是一个文人的雅士。那中国大陆的浙江的京昆剧团哈，因为15怪留下来了，昆剧团，但是大陆人不太看这个啊，因为看多了。相反的，一直到台湾来之后，一直兴盛不衰，一直在大学的中文系里面流传，啊，所以很多的这些喜好昆曲的人都是中文系的啊，他才能够了解说。很多的我们现这个唐诗宋词元曲啊，它这些唱曲是怎么一个旋律是怎么来的？如果说你今天研究元曲，你不晓得弦中转调，你不晓得这些黄宗大吕这些是怎么样一个意思的话，你可能不会了解那个。任何一个你要填一个词，你都要知道它旋律是怎么回事，它怎么押韵，怎么样这样声腔是怎么样。如果不知道的话，当然这种说法也很多了，有的人是这样唱，有的人是那样唱，都是猜测嘛，因为。谱子没有留下来，就算留下来一个曲牌词牌，他的那个正确的唱法不知道，因为失传了嘛，这是蛮可惜的。可是昆曲它不会啊，它是一直在流传下来，而且台湾比大陆还兴盛，而台湾没有像大陆那样子的大剧团，昆曲剧团，它还是以很小规模的，还有业余的方式在沉船，这是非常难得的啊。那一直到后来，大概在20多年前吧，海峡两岸开放之后，大陆的这个浙江的昆剧团也来过台湾，江苏省的也来过，好像上海也有，上海的京昆剧团也来过台湾表演，才发现到京剧哈，啊，这个昆曲是在台湾生根、发芽、开花。而它的根是在昆山，昆山就在江苏的昆山这个地方，所以叫昆曲。可是昆山那个地方现在是一个工业区，而那边并没有昆曲不在那边，而是在其他地方，比如说江苏或者是在上海或者是在浙江，而不在昆山。昆山是一个工业区了。现在你到昆山，你问说什么昆山昆腔，没有人知道，益阳腔也没有人会唱，啊。那也不知道到底是，所指何者，相反的，它反而原汁原味的保留在台湾，这就是从我今天我聊这个三言二拍，三言二拍都是故事啊，这些故事
可能各位如果对这些古典故事啊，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能这你不用看这个书，可能真的有八成你都看过，看过戏曲，看过电影啊，因为这是中国的这个短篇故事集的这个宝典就在这里，三言二拍啊，三言那就是。它其实就是三个有"言"字的啊，它有这个原来的第一个叫做《古今小说》，也就是《寓世》，后来改成叫做《寓世名言》。他出的第一本，冯梦龙啊，作者是冯梦龙。我认为冯梦龙是一个书商，当然他也很会写小说，可是他这么多丰富的内容，恐怕不是全部都他写，他有的时候收集来的、买来的啊，别人讲的啊。那而且这个或者是流传市井流传的啊，冯梦龙。刚开始在写叫做古今小说，结果因为很在市井上非常畅销，买的人很多，大家都喜欢看，一般老百姓很喜欢看，所以就后来就他又出了续集，啊，又出了第二本，那就把第一本的古那个这个古今小说改名字叫做《寓世名言》，然后第二本叫做《警世通言》啊，然后第三本叫做《醒世恒言》啊。是这样子来的啊，这个很有趣哈、啊。那每一个都有一个都有一个名字嘛。第一个古今小说，然后警世通言，然后醒世恒言啊。再来就是二拍是初科拍案惊奇，然后续科拍案惊奇，也就或者是叫二科拍案惊奇，就是第二次科版的，那就是另外一套故事。总的来讲，这些故事啊，通通就叫做三言二拍。而我很惊讶，就是那个台湾的这个大学的那个国文系的那个研究所啊，尤其他是专攻小说研究的人，居然三言二拍他没有看过，这实在是我觉得让我觉得跌破眼镜。我不是中文系的，我这些古典小说我全部都看过，而且我这看的还不止这些，一大堆啊。顺便秀一下，因为我前一阵子搬家啊，所以我的书没有书架可以上，我用这样的方式来保存我的书，直接放在纸箱里面啊，将来等到有书架的时候，直接把这个纸箱给它插到那个书架的一层啊，这样的书大概有几十公斤吧，那我这样的书呢，有一房子都是啊，对的，所有的古典小说都在这上面。传奇啦，小说这些，还有在所谓中国古典的小说，我这边大概非常的多，我们不敢说你都收到了，但是，一般的，除非是一些那个孤本啊，我这边大概都有。以上我跟各位分享一下三言二拍，谢谢。